伫美国有19档历史的生活形态医学会，台湾伫去年引进嘛成立了医学会。而身兼台湾生态医学会秘书长的基美病院预防医学科的主任蔡梦秀，伫去年底嘛正式取得美国生活形态医学专科医师的认证，并且落实伫家己的生活当中。蔡梦秀表示，自从家己进入医师的职场，体重就一直增加，后来透过亲自实践生活形态医学，成功伫个无需要药物的状况，体重就减了1成。1年多前的时候接触到生活形态这件事，就是我们的林鸿龙理事长跟我们提到，那我自己就开始研究，那开始看国外的文献，然后发现国外的医学会其实已经行之有年。那它其实并不是靠药物，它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让我们回归这些疾病的根本。所以我自身为例子，就是大学的时候都有打球，都有运动，也是球队的成员。那进医院之后压力开始变大，那疫情的时候又更困难，因为我们在医院会遇到必须要顾确诊的病人，所以我那时候也不敢去健身房，因为很怕自己得，然后让大家更多人得到，所以我那时候开始体重就开始增加。那后来呢，小朋友出生，变成新手爸爸，那照顾的时间又更长。那随着工作压力、睡眠不稳定、饮食啊、运动都没有做好调整，体重就一直往上。所以从去年开始，我就开始依照我刚刚讲的那些方式来做调整，包含饮食、运动、睡眠、压力。好，那另外也开始多走出户外，多保持一些联系，心情上的调整也控制得更好，不会因为压力过大而暴饮暴食，甚至就没有运动。好，那在这个方式下面，就体重就慢慢的控制下来。虽然不像是药物啊或者什么方式速度很快，但是我自己很清楚这个是可以持续的方式，而且它也是最根本的方式。医师提醒，透过生活形态6大面向的调整，包括对饮食、身体活动、睡眠品质、压力的管理、避免危害物质，以及正向的社会连接等。尤其进前疫情期间，人甲人之间接触变少，研究发现，孤独甲疏离造成疾病的风险，竟然甲逐天吃15几分是同款的。从6个面向来看好了，第一件事情当然是饮食了哈。那饮食的部分其实有各种的说法，那大家也都常在思考这件事情。那我们认为，现以国际上目前的主流来说，大概还是原型食物。那简单讲，原型食物可能大家也会觉得有点困难，那其实就是减少加工食品。过度加工、过度精致的食品，那尽量蔬食的补充必须要够，水果补充要够，所以在国际上探讨的其实是以蔬食为主，为基底的饮食。那活动这件事情更是重要了，活动这件事其实大家都知道，但是达到的人又更少。在美国大概只有不到30%的人可以达到建议的时数。那我们在台湾还是会建议大家每周大概要有150分钟，中等强度以上的运动。好，那这样子是一个很基本的标准。大家会觉得比较特别的有一个东西是正向社会连结啦。那这个实际是在疫情完之后开始发生的。疫情的时候，其实大家发现对社会的孤独啦、孤立越来越多。那大家陪伴朋友啊、家人的时间也越来越少。那国际上其实在美国已经做过统计，如果是一个缺乏社交疏离的人，就是没有正向社会连结的人，他的疾病风险跟每天抽15支烟的人是相同的。所以在这个状况下，我们也鼓励大家还是要跟亲友保持正当的联系，可以参与社团活动，那多走出户外，那有更加健康的生活。医师表示，生活形态医学强调的是个人的主动参与加责任感，透过个人化的健康管理，落实对生活中做起，嘛用的远离过度来依靠药物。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。